他是历史上名副其实的点斗王，一个被所有人忽略的隐藏大 boss。当了23年皇帝，却没盖过宫殿，没修过园林，甚至在龙袍上打补丁，就连上朝都穿一双草鞋，被史上称为最抠门的皇帝。那么他又为什么会被称为千古明君的典范呢？他就是开创了中国封建王朝的第一个太平盛世、文景之治的汉文帝刘恒。说起这位赫赫有名的皇帝，最让人感叹的不是他的骄人政绩，而是他的离奇命运。从出生到继位，可以说是一连串的偶然和意外。刘恒是汉高祖刘邦的第4个儿子，同时也是西汉王朝的第3位皇帝。母亲是薄太后，年轻时被称为薄姬，曾经是魏王魏豹的老婆，后因魏豹降汉却叛汉，被刘邦发兵灭掉。薄姬作为俘虏来到刘邦的汉王宫做织布宫女。刘邦生性好色，与薄姬一同被俘的好姐妹很快得到了刘邦的宠幸。也就是说，一开始刘邦压根就没注意到薄姬这个人，后来还是薄姬的2个好姐妹无意间说起当初与薄姬定下的苟富贵勿相忘的约定，引起了刘邦的注意。就这样，薄姬意外得到了刘邦的宠幸。更意外的是，仅仅被宠幸了1次的薄姬竟然有了身孕，所怀的孩子正是后来的汉文帝刘恒。所以说，刘恒的出生很大程度上就是一个意外。但自从刘恒出生后，薄姬就很少见到刘邦了，可见薄姬母子在刘邦心中并不重要，刘恒顶多是个不受宠的皇子。所以在很长一段时间，刘恒和母亲都是在默默无闻中度过的。在他8岁的时候，被刘邦封为代王。刘恒之所以得到分封，是因为当时的赵国丞相陈豨叛乱，自封为代王，被消灭后，刘邦出于想让自己的儿子取代异姓诸侯王的态度，所以才封了刘恒。而代国与匈奴交界，经常发生战争，物产相当匮乏，离京城也非常远。在古代，一个人的分封往往决定着他的地位。由此可见，至少在刘邦在世时，刘恒是绝无可能继承皇位的。而刘恒也因此从小就养成了谨小慎微的性格，做事规矩，为人低调，这在汉初朋党林立、互为倾轧的环境中成为了最大的优点。不过也恰恰是因为不受宠，让薄姬母子躲过了一次又一次血雨腥风。刘邦死后，吕后命薄姬带着刘恒前往封地代国，在这里母子2人远离朝堂，着实过了很长一段时间的安稳日子。刘恒在代国的15年间，休养生息，生活朴素，百姓丰衣足食，深得民心。但朝堂上的纷争并未停止，吕后不断清除异己，独揽朝政，吕家的势力越来越大。公元前180年，吕后一死，太尉周勃、丞相陈平等联合刘姓藩王发动了诸吕之乱，彻底将吕氏一族消灭。谁来继承皇位却成了一个难题。当时刘邦的8个儿子中，活着的只剩下淮南王刘长和代王刘恒，但刘长从小是吕后养大的，母家又很霸道，而刘恒一向低调，看起来又老实忠厚，有利于控制局面。于是周勃等人最终决定拥立代王刘恒为帝，史称汉文帝。就这样，刘恒成了史上最强捡漏王。刘恒深知皇位来之不易，登基后先任命自己的心腹负责守卫皇宫、京城，从而确保自己的人身安全，然后对拥立他的大臣一一封赏。对于被吕后贬斥的刘姓诸侯王也恢复了称号和封地。同时，早年跟随刘邦开疆拓土的功臣也相继得到了赏赐和分封。这一举措大大巩固了地位。然而总有一些人恃宠而骄，被封为右丞相的周勃自认拥立汉文帝有功，每次退朝后都是一副傲慢无比的样子，似乎从未把刘恒放在眼里，而刘恒却对他更加有礼，经常微笑着目送他离去。久而久之，刘恒的眼神愈发严厉，直到周勃的手下提醒他妙进宫藏，难道您忘了韩信的故事了吗？周勃猛然惊醒，担心自己上了皇帝的黑名单，于是赶紧提出辞职，告老还乡。没想到刘恒爽快地答应了。1年后，由于左丞相陈平离世，刘恒再次任命周勃为丞相，不过上任仅仅10个月就被罢相贬至将侯，这又是为何？当时因为很多诸侯都在长安，也就需要很多粮食来供给，时间长了自然就供不应求。于是刘恒下诏命诸侯回自己的封地，但却无人服从安排。刘恒一怒之下免去周勃丞相之位，
让其带头去自己的封地。然而不久后，有人举报周勃天天穿着盔甲想谋反，刘恒听闻后即刻派人抓了他。周勃赶忙找到刘恒的亲舅舅伯昭，伯昭为其求情，称绝无此事。随即刘恒很快就放了他。从此周勃对汉文帝心服口服，可见能让宦海沉浮数十年的老臣甘于俯首，文帝的手腕那是相当非凡了。所以说他是一个隐藏的大 boss 也不足为奇吧。刘恒在位23年，是史上出了名的抠门皇帝，但后世对他的评价都出奇的高。司马迁说他是个人君，班固评价他在位时期海内殷富，兴于礼义。他到底有哪些令人啧啧称奇的本事呢？刘恒崇尚黄老之道，与民生息，不胡作非为。即位之初便废除了连坐法和肉刑，使人民不再每天担惊受怕，社会一改以前低迷的氛围，百姓开始安居乐业。国库里串钱的绳子都断了，粮食多的都快要发霉了。在位23年，刘恒愣是没有盖一处宫殿，车骑服御之物都没有增添，就连自己的龙袍也是补了又补。自己最宠爱的慎夫人也不准他穿拖地的衣服，以此为天下人做表率。他还要求为自己预修的陵墓一切从简。如此抠门之人，却对百姓非常舍得，轻徭薄赋，取消了很多的苛捐杂税，颁布诏令，国家赡养年纪大的老人，发放米面粮油。他还公开卖爵位来充实边防军粮，不管是马场还是建设兵团，老百姓去了可以分田地分武器，还能封爵位。不过有一点，想要爵位就得拿钱换，爵位只有荣誉没有实权。他是史上唯一一个做到全免田租的皇帝，更是创造了封建时代第一个太平盛世文景之治。百姓在他的治理下，不仅能吃饱，还能有3年以上的余粮。如此仁爱节俭又心系天下的皇帝，还是24孝中亲尝汤药的主角。母亲薄姬病重卧床3年，刘恒每日为其煎药，煎完药每次都要尝一尝药苦不苦，烫不烫，才会给母亲喝。有诗曾颂：人孝闻天下，巍巍冠百王，母后3载病，汤药必先尝。这样的文帝真的可堪为千古明君的典范。为了国家的和平发展，文帝采取韬光养晦的政策，尽量不发动战争，与匈奴和亲，给汉朝提供了稳定的社会环境，可以把重心放到经济建设上，为后期收拾匈奴创造了机会。如果没有文景2代人的努力，汉武帝又拿什么去击败匈奴呢？刘恒不像他的父亲刘邦可以以小博大，他也不像自己的孙子刘彻可以开疆拓土，但是他仍然是一个有魅力的男人和君王。